那前面呢你们都没看到啊，这就是我和姨妈一起建的位置。OK， 这个是我们的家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还没去暮光那个森林。对，我们家大概长这样啦。然后有2层楼。对。小安，你走吧。哦，好。我食物和资源都拿走了，都带了。金剑呢？等等，你在这边等我，我去拿一些东西。好。你在这边等我，我先回家拿一些东西。OK。我东西都还没带。然后现在目标就去找钻石啦，然后这一集可能直接去魔王森林了。丢啊！对，这个是我们养的一个鸡园，它很大，然后也很多鸡。怪当然。然后每次丢蛋，我一定都会丢到鸡。这是一定的啦，走啦。有鸡出来了。然后你在，我们去看小鸡城市。为什么要想？没有啊。你看那没有关门。没有，它关了，鸡没有出来而已。姨妈走了啦。OK， 走。我先确定门都关好了。确定啦，又不会招小偷。因为我怕鸡会跑出来啊。鸡会跑出来了。OK。好了，那我们就要下去这个矿坑。姨妈，你先请。为什么是我先？就是你先啊。好。啊。猫大大，你先请，我跟在后面就好了。我们是要去上次那个很多黄金的地方吗？随便。那好啊，我选个地方。我觉得那个地方应该有钻石。我也是这么觉得。史莱姆，先找一下史莱姆。史莱姆在哪里？史莱姆应该不会有在这。史莱姆应该在这附近。妈，我需要史莱姆球，我要先找一下。史莱姆有听到史莱姆声音？对啊，我要找一下史莱姆。OK。这里吗？够苦力怕。为什么我听到史莱姆的那个跳跃声，然后就找不到？这里吗？没有啊。你妈，你有看到史莱姆吗？我没有找到啊。岩浆失败了。偷袭失败！什么死了？我没有喷装我没喷装我没有喷装哦，威吧，你在哪里？我在家里，不然。我说你喷装地点。我没喷装啊，我说我没喷装我的装备都还在身上。你有打防喷哦？我没有好吧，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有点搞笑我没打那个防喷的那个指令。又来了。走开！我刚刚以为这是绿宝石砖。猫，你是往右边、中间还是左边啊？右边。
我往左边。左边？你确定吗？我说。你说，我就在我们上次来那个坑里面。我走错了。狂冲！我们上次来的坑是往右边还是左边啊？等下，我尽量回去找找看。还是我一直猛挖，然后挖到你那边去？要吗？吓死了！赢吗？我在你后面。赢吗？后面。我有僵尸赢吗？我在你后面。我看到了。你要干嘛？我给你东西，我给你一个东西，拿去。哇哦！几 K 金的金剑呢？我不知道，应该没有分吧？纯金吗？我不知道。不会吧？这么昂贵？我们三个我为什么又史莱姆跳死？我一直找不到史莱姆一起找啊！问题就是不知道他在哪个中间又。不要，好险！我刚差点让快跑进峡谷里面。不然我们今天就先去峡谷了。好啊，随便。要先把怪物的通道堵住，就是其他洞口都堵住你要先拿一大堆石头。差不多，等一下我要回家。那小爱，你旁边是有人哦。有啊，有一个小妹妹。哦。我学妹。你的学妹是不是？这里走快一点，这里超多怪。这是我垫的。我垫的。嘿哦！你在干嘛？我在把这个瀑布给消灭。什么瀑布？没有啊。哇，好，这个洞感觉好安全哦。那是我挖的，因为有铁，所以我就挖一挖。那有那个废弃的矿坑。有库工。我知道有库工。红石耶，有红石。我知道有红石就代表有钻石。了解。大致了解。有黑曜石。我有感觉到我们要挖黑曜石。我觉得这附近没有钻石。我们要挖黑曜石吗？谁？他打我！现在是重要时刻，怎么可以打我？我不知道。拜拜。我挖一下铁。你能不能先把水堵住啊 ？OK。我正在努力的爬过去那个水源那边。水源在好上面。史莱姆越来越接近我了。我看到史莱姆了。打他了，我要他史莱姆球。是超大只史莱姆我上去帮你打，因为我站在上去。水源在超上面的啦，而且有2个水源。先不管水源，先史莱姆加重要。好吧，随便。都很重要，好不好？我们主要是史莱姆。水源都被我堵塞了。史莱姆自杀往泥浆，往泥。你后面有僵尸。Oh my god！
的啦，好痛哦！你妈过来帮我，我快没血了！冰猫，救我！加油，加油！我在上面我在上面掩护你。哦，你不用掩护了。你在哪？救我就好，快点！你下来救我，我在你下面。我看到黄金了。冰猫，救我！史莱姆球我拿到一个了。我要休息，我快没血了。你妈，你有没有食物？食物给我。我没有食物。你没带食物？哦，我就说。打！救命！哎，你那边有剑吗？我有。可以全部给我吗？我只有10件。我说那个弓箭的箭。我说这个。我给你。我说是。OK， 谢谢。还有你全身中箭。你有拿到史莱姆球吗？有啊，一颗而已。我也有拿到1颗。史莱姆球要保管好，我们等下要去签一下你。绿宝石。挖一下，你去挖，我掩护你。你要食物吗？给我1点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去杀点鸡或牛。我们要吃牛肉，那个。我去刚刚那个地方吧。好啊，我觉得那边附近应该有这样子。我也觉得。要踩一下吗？搞不好会有用处哦。好啊。我先挖一下铁。啊，可惜没有史莱姆球。外面在打雷啊！哥，他不要，好小，我还有掉进岩浆群里面。这样。那
啊，都没有钻石，超可惜的。你在哪？呢？我在天上飞。哈哈。哦，好险！啊！哎，我都一直没看到，都一直没找到钻石。影猫，你上去了吗？哇！酷啊！哎，你在录影？妈，你这个要做大一点。影猫，你在下面干嘛？影猫，你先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。干嘛叫我不要动？先不要动啊！我现在正在被哭公仔。嗯。你进来使用了信仰支条，你是这个教条吗？啊？活该。哦，怎么办？都没有钻石啊！去别的洞窟啊！哦，好担心哦！我这里已经说好要进去暮光森林，钻石给我出来！啊！找到钻石了！哎，小安，我找到钻石了。小安，我找到钻石了。啊？我找到钻石了。假的吧？跳过去。还不快点冲人呢！你在哪里？等下钻石下面是。哪有可能？哦，真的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先不要挖，因为钻石下面是岩浆，你如果挖开的话，钻石就会掉下去。真的，我知道怎么救。还不快去出面板！站你出面板！你先不要挖，没听到。你先思考一下。你有水吗？你有水？有水吗？有水吗？我这边有水桶，我可以装水。下面好像完全放不到东西哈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挖。我挖了。我得到钻石了！我可以去暮光森林了，爽！我觉得先不要去。你看我手上这是什么？你看这是什么？你看这是什么？干嘛？你要打什么？我给你看一个东西好不好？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哎，暂停！我真的没写了。暂停，我真的没写了。没写了。哎，没写了。你确定你要这样对我？真的没写了。哎，好啦。哎，好啦，我们上去啊。
所以在中途中我绝对不能死掉，不然的话我们的辛苦早就白费了。差点跳下去，你跳下去暂时就没了。真的。哎，去挖一下那个绿宝石。哪个？哦。哎，出口在哪里？这边啊。出口在哪里啊？你要不要自杀？自杀就可以回去了，然后东西应该会保留在身上。你要试吗？你在哪里？要不要打一下防喷？可我刚死掉就。你先拿着我的东西，然后我拿一个东西来做实验，要吗？我就是什么东西？你我自杀，然后身上拿一个东西，然后看东西会不会留在身上，要吗？要吗啦？哦好。我先把东西都。哦好啊，等一下，我这边花很多黄金。哦。所以是我自杀啊。我自杀，然后我东西都先丢给你好了。史莱姆球一样。我先拿一个东西。那我就拿一个。你自杀还是我自杀？我自杀，然后我东西都先丢给你，然后手上先拿一个东西。连你的盔甲也要那个。我自杀了。OK。去死吧你！哎，等等，我有一个东西没给，钓竿。我给了，我试试。那你拿什么东西自杀？石头。哦 ，OK。去死吧！哎，东西在身上。东西在身上是不是？对。可是你的装要先放在那个背包里哦。你的装备要先放在背包里。OK。哇，我要死！耶！你看你有没有？我们成功了。哎，你嘞？你应该会在那个啊。We did it！ 你在哪？我在家门口附近。哪里啊？我没看到你啊。钻石在身上吗？在啊。你丢。等一下。哎，你丢。我先把那个。你丢不要进去，就先放着那样就好。你要什么东西？你就先帮我把我的东西烧一烧就好了。OK。我要养小鸡。我觉得维持现状就好了，我不想去暮光了。我觉得这里挺好的。我们好不容易盖了这么大的房子。然后又要在暮光森林盖一个很大房子。对啊。没关系啊。那有点。而且暮光森林的那个，哎，东西要记得带哦。我们要打包行李，还有鸡要杀一杀。裤腿给你穿。我的黄金剑嘞，给我的黄金剑。在箱子里面。我要去看。跟我走啦。你去过暮光森林吗？我去过啊。
OK， 那我说。单人去过。你要站在前面一点哦，可不要掉进去。OK。站前面一点，在前面，站花的上面，在前面一点点。好，就这样。各位观众，见证历史性的一刻来了，我们即将进去暮光森林了。笑死我！我要丢了，我丢了，3、2、1，丢。What？ What？ 花不够。花不够去采花啦。花不够。干我，干我刚才好蠢哦。笑死了。我刚那样超蠢的，你知道吗？笑死了！你踩哈，够了啦，花够了。看我刚那超蠢的。你确定？你确定出局可以？你丢。3、2、1。哦耶！他杀死了2只鸡。你刚是不是有被打到？有啊。我笑死了。你要再找一颗钻石丢另外一边吗？屁呀，才不要。那你先跳下去啊！你跳。各位，我们进去了，3、2、1，跳！跳！拜拜，我不进去哦，拜拜，我不进去哦。你东西都还没拿，你干嘛？你先回来啊！你东西都没拿，要去哪里？看我失去连线了。我也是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重开看看，我重开。为什么会这样？等等，我重开。